第一次当大哥，有点紧张。兄弟们，你们是打钢枪派还是上分派？我想狗分可以吗？可以，跟我想法一毛一样。这把要是你扔到我吃鸡，我当你十年傻弟。说什么？这把我带你吃鸡，你骂我十年傻逼。当你十年小弟哥。以后你认我做大哥，我带你上黄金。大哥，我现在白金，你带我上黄金。啊，我送你一桶油。那是没油了呢。不客气。你连油都收的吗？因为 I love you。 你那都是狗屎。跟着大哥混，吃香的喝辣的。是的呢。哎，两个人的车技就都那样吧。你觉得这有人吗？我觉得有。举开。没事，我把他们灭了。大哥，你没了，你没了，你没了。